河南特色招牌美食老式醋焖鱼，我只教一遍：鲤鱼剁块，加盐半勺，胡椒粉、料酒，把调料和鱼块抓拌，均匀腌制5分钟。打入鸡蛋1颗，加玉米淀粉1勺，面粉1勺，抓开搅拌均匀，使面糊均匀地包裹住鱼块即可。起锅油温5成热，下入鱼块，把鱼块炸至表面金黄酥脆即可，即可捞出控油备用。锅留底油，下入葱姜、八角、花椒、干辣椒，炒出香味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调味加盐、味精、鸡精、胡椒粉、生抽、陈醋，倒入炸好的鱼块，配菜冬瓜、木耳、黄花菜、干红薯粉条，大火烧开转小火炖至10分钟，把鱼块和配菜炖熟炖至入味。10分钟后开锅，加少许香油增香，香菜搅拌均匀，这道老式醋焖鱼就制作完成。能吃肉能喝汤，鱼肉吃鲜嫩，鱼汤喝着酸辣开胃，味道真是太绝了。